来看一下，335块钱买了一套羊架子，能给家人带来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老板，我羊架子留了吧？留了，好吧。怪好。多少钱一斤？26，336。336。335吧。好。买什么？买个羊架子。我是华子，买了一个12斤多的羊骨架啊。今日菜系香辣羊骨架，简单吃一口吧。把羊架子冲洗一下。今天这套羊骨架肉不少。不少，苍蝇站上面基本上打不了花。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是羊尾啊？羊尾油是不是就在这个地方？咱们来把羊骨架改一下刀啊。这个完整的羊蝎子是在上面的啊。把羊骨架先焯个水，放入姜片和料酒。奶奶，我帮你剪豆子吧。啊，剪完之后翻豆腐吃。我剪了5个。展示一下。哥看，我看看，让我数一下，1、2、3。旭剪几个看看？啊，还真是5个嘞。旭剪了几个？4个。看看。把煮出的血沫啊撇出来，除尘土。焯好水捞出来啊，不要清洗，备用。慢慢一盆，锅中倒油，葱姜蒜爆香，1勺豆瓣酱，1勺香辣酱，1块火锅底料，炒出红油，放入花椒、干辣椒，羊骨架下锅，简单翻炒一下，加入1瓶自己家的啤酒，适量自己家的清水啊，放入生抽2圈半，老抽1丢丢，呲点蚝油，来点42度白酒，再盖上锅盖。这个起码也得1.3个小时吧。又是汗水之下3千尺的一天啊！今天温度挺暖和，我们也得吃块雪糕降降温。快满了，汗水也狠了。很热。可以。烧了1个多小时了，咱们放入盐和胡椒粉子调调味儿。看这颜色还非常漂亮的啊！再烧18分钟。炖了1.3小时了啊，出锅。浇点红汤上面，绿帽子还是得戴上，一天不戴心里难受。吃饭，哎！好了，今天简简单单2个小菜啊，不能哈耶！哈这个小屏嘛，一人一个，好不好看？这是酒啊，好可爱。对呀，这是酒啊。酒杯。不行，你倒，我倒先了。不行。你还要倒？你还倒酒了？好嘞。好了。都给倒满满了。好了。对，吃饭。倒满了。倒个满啊！快吃肉吧。对。开吃。羊排吧。你开始啊。一口劲，这是今天的辣糊真好吃。再来一个。这个给你肉不少一个。这个就带着手套了，把这块放在这去。这块好拿来。谢谢。哇塞！带手套。不用洗，省一洗。这块大的羊蝎子。我也来块羊蝎子。哎呀，你看很有肉了。还行吧。1个字香，2个字，太香了。整齐。基本盘，3口1个3口也行。我放快。哎呀，今天这羊架子上面有不少油，挺好。好，干了啊。我的手又比你长多了。再倒着吧。我的比你多。
再来块羊蝎子。哎呀，肉真多呀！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呀，七不哇塞！来块羊排，来吧。哎，这是肥，肥的香。小肥羊，有肥有瘦呢。没有肉。干了吧！成啊！行，看啤酒漱漱口，也来一个。还弄啤酒啊？那个冰凉个点儿。行。哎呀，康康岁今天吃的也很好，这也很好，太棒了！点个赞，吃饱了没？点个赞。谢谢啊。旭吃饱了？嗯。